一会儿就给你剃了，哎呀！一会儿给剃，先给弟弟剃完了。他想剃，先剃。等会儿，你整脑袋。那你说没有床了，也不能得劲成这样吧？那没有床了，你就这么睡啊？妞，你给我起来！你给我起来！那也不能这么睡呀、啊！你给我起来！看你再妈淘气的呢！嗯，对，是呢。啊，你妈保护你就行啊！没事，有妈呢。你小犊子玩意儿，这他妈老腰给我摔这个，气死我了都！嗯，你看你有妈也不好使，有妈。甜呐，嗯，大欢馋的，给我们大欢给吃点，吃点，吃馋。我都会永远信赖你，无论你将我放在任何空间里，你对我。